警惕哈，这5种咳嗽可能是肺癌的信号。今天呢，就教你识别一下。其实一说到咳嗽可太常见了，像普通的感冒、支气管炎、咳嗽变性哮喘都会咳嗽。可以说绝大多数朋友的咳嗽都与肺癌没什么关系。但是在临床工作中，我们确实遇到过一些肺癌患者，他最初的症状可能就是一个单纯的咳嗽，但是因为自己并不重视，因此而错失了最佳治疗时机。所以今天我们就讲一下肺癌咳嗽的5种信号。认真看完这个视频，大家既不会因为一个简单的咳嗽而产生焦虑，也避免因为自己的大意导致病情被耽误。其实咳嗽的存在是我们机体保护自己的一个反射，通常是指我们的气道受到的一些外界的一些分泌物等刺激，通过咳嗽这种主动的方式，将这些不属于我们人体的东西咳出去。所以将这些异物咳出去之后，或者说经过对症治疗之后，咳嗽可能慢慢就缓解消失了。但是肺癌的咳嗽可不一样，大多数的为中样性肺癌，也就是肺癌离的主要的气管比较近，随着肿瘤的增长，其侵犯我们的气管、支气管。这种咳嗽通常不会自己消失，并且随着肿瘤的进展呈现出5个特点。第一个特点就是干咳为主，很多人表现为没有痰，或者说比较少的痰液。因为肺癌导致的这种咳嗽，它的根源在于肿瘤压迫气道，而并不像普通的感冒、肺炎是因为分泌物刺激所引起所以表现为咳嗽比较剧烈，但是痰还真不多。只有说当肺癌合并了阻塞性肺炎时，有些人的咳嗽才会出现伴随着黄痰、浓痰等，但是这种情况相对来说比较少见，或者说病情已经比较重了。肺癌咳嗽的第2个特点就是一些高调的金属音，这个声音很特殊，在咳嗽的同时会呈现一些高调的金属音。这个声音的形成是因为气流穿过已经狭窄的气道所形成的尖锐的声音这与普通咳嗽的这种沉闷的声音并不一样。第3个咳嗽的特点就是平躺时会加重，尤其是晚上厉害我遇到过很多类似的患者，白天的时候可能也咳，但是没有那么重，晚上一躺下来，一平躺之后咳的就受不了了，坐起来之后就会缓解一些。这是因为当我们平躺之后，胸腔的压力会发生一些变化，肿瘤对气道的压迫就会加重，加之呢夜间我们的迷走神经会兴奋，气道的敏感性增加，这些因素叠加起来，咳嗽就会变得更为剧烈。第4呢，就是随着咳嗽的加剧，出现了痰中带血，甚至卡血。一开始很多人可能表现为晨起，痰中带点血丝，甚至呢过几天可能就没有了，然后再过几天又出现，也有人持续存在，并且这个量越来越多。之所以会出现这样的表现，是因为肿瘤它的生长比较快，局部可能会出现组织缺血，肿瘤根部的组织变得相对脆弱，这时候如果剧烈的咳嗽，可能会出现局部破裂出血，甚至严重的时候，部分肿瘤坏死组织会随着咳嗽一起咳出来。所以一旦发现你咳嗽痰中带血不管血量有多少，如果说持续存在，建议去医院看一看。第5点就是你的咳嗽长时间不缓解，经久不愈。像普通的感冒或者说气管炎，随着原发病控制住之后，你的咳嗽很快就会缓解，即便说你不用药，有的时候过上1-2周可能也就好了但是肺癌的咳嗽可不这样，只要说你不系统的治疗，肿瘤持续增长越来越大，那你的咳嗽很可能会持续存在，甚至越来越重，即便用上普通的止咳药可能也没啥用。我们也遇到过咳嗽持续几个月甚至半年之久才来医院做检查，这时候可能也耽误了最佳治疗时机。当然呢，以上这5条咳嗽的特点并不代表说就一定是肺癌了，只是提醒大家，如果你的咳嗽有类似的症状，记得找正规的医生看一看，重视我们自己的身体，避免因为大意而造成耽误。